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这个泥巴怎么来堆，能把它堆住啊。像这种方法肯定是不可取的哈，因为这个烂泥巴一个东西，它不像干土一样，你放到哪个地方它就不动了，它也不跑了。这个泥巴它会跑，它会滑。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选择把这个老梗子或者说老把子啊，就是给它挖个坑，旁边的话咱们打个把子，打个围堰啊。咱们利用这种方式的话，把这个泥巴再往里面堆试试啊，看能不能堆住啊。必要的时候也可以抓点好土，的话，把这个旁边边口的话稍微给它加高一点。适当的给它拍一拍，砸一砸。就相当于我们在这个地方给它打一个把子啊，用那个好土的话给它打一个蓝淤泥的把子啊，然后咱们再把这个淤泥往那个坑里面去放，这样这个淤泥它不就不会跑了吗？不会滑了吗？你看，我们用这个方法，这个烂泥巴它就不会跑了吧？这种情况下，这个烂泥巴它就不会往下流了，也不会往下滑了。咱们再拿斗子给它推一推，按一按就行了。干活还是要把方法把它运用好，方法用对，事半功倍。然后咱们往那边堆的话，以此类推啊，我们可以用同样的方式来把这么多淤泥把它堆在这个地方，堆在这个阿婆板上面。最好这个把子最好给它加高一点，这样的话这个淤泥你也能把淤泥堆得高一点。把子低的话还是淤泥它堆不高。